关系，天气真的很冷。三天之内，在台湾有126个人猝死，而且在新竹还有一名31岁的年轻男性是突然之间心脏停了，急救之后宣告不治。在桃园也新增了5名的猝死案件。那么虽然今天开始温度稍微的回温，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室内外的温度还是有点温差的。如果你家里头一直呈现太冷的状态，有可能会造成你的血压上升，有致命的危险。一连三波寒流袭台，1月12日不到半天，新竹县就有一名31岁年轻男性心脏猝停经急救无效，宣告不治。同日，桃园6小时内新增无力猝死案件。日本就有研究显示，温差大，猝死率也容易增加。15度C 以下呢，每降低一度呢，大概猝死的几率就会增加1%。那5%的部分来讲呢，可能是本身就有一些心血管方面或呼吸道的一个疾病，或高海拔的一个居民。哦，这样子呢比较会好吧。不止温差大，如果房间一直保持低温，也有致命危机。我希望呢，在室温的部分能够达到22度以上的一个保暖。研究资料显示，像是三高病患、老人家，房间维持寒冷，人的血压上升，心脏血管紧缩，负荷不了，又或者是血液浓稠度增加，容易血栓。冬天房间内没维持在20度上下，或是两间房间温差5度以上，脱光衣服、洗澡前后、睡眠当中，都有可能造成猝死。日前台中就有外送员体重破百，就在结束外送返家途中骑车到半路停车，接着身体不适落倒，意外猝死。他小孩子上学大概都只有8度10度，啊，你中午跑到20度，然后下午听说5、6点又要变12、13度。寒流来袭又回暖，心血管变化剧烈，清晨低温到白天回温温差大，民众多喝温水，手脚保暖，不止室外，连室内也不能轻忽。三新闻许淑芬、张报导。